恭喜巧巧要当妈妈啦！曾之乔和陈玉如从交往结婚到现在，爱情长跑已经十多年，外界对于两人感情生活也都很关注。如今宣布要当爸爸妈妈，也获得大家满满的祝福。其实曾之乔日前发出穿比基尼的辣照时，就让不少眼尖网友发现她的腹部隆起，不免猜测是不是怀孕了。而她15日更直接在社群晒出超音波照，开心宣布怀孕的消息。贴文中写着：“平时热爱分享的我，这次好像不确定该讲些什么，因为感受太深刻了，满满的体会也太多了。”老公陈亦如也甜蜜回应：“我们会很珍惜去体验学习新的角色，期待家里新的一员的到来。”不少圈内好友，包含刘品言、柯佳嬿等人，也都纷纷送上祝福。曾之乔感性表示：“真心感谢所有祝福我们的人，谢谢所有的爱和支持，让演艺圈的喜事再添一桩。”完全娱乐综合报道。